Impress 自定动画介绍。我们在做简报的时候，如果可以根据我们的内容选择适合的物件动画，那会让我们的简报看起来更吸引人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两张投影片的差异性在哪边。好，我们按播放。第一张投影片呢，直接把整个制作简报的流程，好，一次显示出来。好，我们看下一张。好，当你点滑鼠左键的时候，它会依照我们安排的物件顺序一个一个出现。好，那以这个简报为例呢，我们来选择适合的动画出现，好，让人家更清楚我们的简报流程。那我们点回第一张，我们用第一张投影片来做修改。好，怎么做呢？选择物件。好，因为我们第一个出现的是这个标题，制作简报的流程。好，选择好物件呢，好，记得选择这个框，让它出现控制点。我们找右边的功能叫自定动画的。好，我们加入效果。好，先加入什么效果呢？进入。就是当投影片开始的时候，我这个物件要怎么出现？好，我们用好飞入的效果。好的时候呢，按确定。好，那第二个出现的是这个确定主报主题。好，我们加上去效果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用现身就出现的效果就可以了。好，您可以预览。好，这边的打勾的话就可以预览。好，确定。好，再来是这条连接线。好，我们用一样现身的方式就可以了。好，再来是这个收集资料这个物件。好，从这边前面两个例子，我们重复做这样的动作。好，一直到需要修改这边为止。好，当我们的自定动画到了这一张需要修改的时候呢，好，接下来我们会同时出现两个物件。好，第一个是这个线条，这个连接线，第二个呢是 yes 这个连接线。好，我们一样先选择连接线，加入效果，现身。好，这个也是现身。好，那文字部分呢，我们也一样，现身就是出现的意思。好，那我们要做一个调整，在这个出现之后呢，我们希望这四个物件同时出现，那要怎么做呢？好，我们先点选连接符号7这个部分。好，按下右键。好，效果选项。好，它的时机什么时候出现呢？点按时，然后呢我们看一下选择接续前动画。好，那连接符号呢，这个时候我们要改变了，与前动画同时，就是跟连接符号7一起出现。好，按滑鼠右键改变成与前动画同时。好，改变与前动画同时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形状8出现之后呢，一次会出现这四个物件。好，再来我们继续加企鹅进场效果。好，那这个文字部分呢，图说文字我们就用现身就好了。好，这样我们 大概就完成了整张投影报简报的动画。我们播放看看。好，忘了这个部分。
完成简报。我们先看一下正不正确。好，好，剩下一个完成简报，我们忘了把它做动画效果。好，一样，我们点选完成简报，加进来，现身。好，这个时候顺便告诉各位，怎么样调整顺序？我们应该把它放在这个 No 和 Yes 的下面，上移，上移。好，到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再按一次播放。好，那完成了自定动画。好，这第二章的，好，我们先取消。好，那这个单元跟各位介绍的自定动画怎么操作。好，先确定一下你要操作的物件。好，加入效果。好，那记得如果你要做进入效果的话，选择这边。好，或者是你要做离开的效果，好，选择这边。好，那往后有机会再为各位介绍更多的自定动画效果。